跟自己说声对不起，因为总是莫名的忧伤。跟自己说声对不起，为了别人为难了自己。跟自己说声对不起，因为伪装让自己很累。跟自己说声对不起，因为总是学不会遗忘。跟自己说声对不起，因为很多东西没有好好珍惜。跟自己说声对不起，因为倔强让自己受伤。生活还在继续，需要微笑着继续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铃铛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